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嘎嘎老师，今天又是大家最喜欢的影片论坛，也是跟着我看影片学唱歌的时间啦。那么今天要来听的这首歌呢，又是一首抖音神曲，是艾辰的《错位时空》。那这首歌也是评论区非常多人在点的一首歌。那目前这首歌在 YouTube 上面也破了500万次的观看次数，所以我们就来一起听听看这首歌吧 ，Let's go。填不满半排观众的电影，直到散场时突然亮起灯，怎么定格在默默出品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复读生，完不成金榜题名的使命，命不是财神当时都不得决定，那么任性。OK， 先到这边。哇，这个人的声音非常非常的好听哎，因为其实我在抖音上面听过非常多人唱这首歌，所以我有点搞不太清楚原唱到底是女生还是男生。然后我刚刚听的时候，我就有一度很怀疑，这是男生还是女生的声音？这样子应该是男的吧？所以你看他的主歌其实就已经蛮高的。填不满。因为他第一句进来的时候，对男生来说就已经有点高了。他前三颗音 C D 降 E 就已经快要进男生混声区。对某些男生来说，可能第一句就有点想屎的感觉。对，这首歌应该是蛮不好唱的。怎么定格在默默出品和发？出品的品，出品这个地方已经 F4 就进混声区了。并不是财神当时都不得决定，那么任性呀，那么任性。这个么也是 F4， 一般来说，可能主歌要进混声区，顶多进到 E4 就已经很不错，进到 F4 就是要各位男生的命这样子。所以这首歌女生唱搞不好不调 key， 那男生要唱的话呢，我会建议至少降3个 key。三个到四个，因为他真的有点 key 有点高。那除非你很会唱，你就可以用原 key 唱，就很厉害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刚听了他高音，然后你会发现他两次的高音，他其实用不同的音色在唱。我们来听一下前面的音色，这出品的品。怎么定格在默默出品和发行？出品和发行，这个品，他就是选择一个比较轻柔的音色。那在我频道上就是好球带比较偏上的音色。那如果你有点不太知道好球带的意思呢，我们之前有做了一支总整理的影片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支影片，里面有讲好球带，又有讲混声曲，去看一下那支影片。那在后面这个，不是财神当时都不得决定，不得决定，那么任性，都是用好球带比较偏下的声音，就是比较扎实的音色，可是你完全不会觉得它很紧绷，因为它混声曲练得非常好。这个歌手从主歌就已经告诉你他非常厉害了。OK， 好，那么先往下听他的副歌喽，副歌是重点，来喽。那么任性，我吹过你吹过的。到这边，我们先来看一下他这一段几多高。基本上第一句我吹吹这个地方都已经到 G， 也是男生的混声区的最高音。吹过的晚风过，这边最高音到 C5， 也就是男生的 High C 了。所以啊，这音域对女生来说，女生唱刚刚好。所以我说女生唱这首歌甚至不用调 key， 最多就是加一个 key 到两个 key 就够了，就是因为这首歌本来就高。
然后呢，他这一整段的高音呢，其实在一个危险的边缘。我想大家之前有听过这首歌，他应该会有这个感觉，就是好像是假音，但是要怎么唱呢？如果看过我之前说的那支影片，就是他已经快要超出好球带了。这样子的声音，大家如果各位在唱的时候呢，应该就会觉得非常难控制。我听到这边，很有可能就是他这样的音色是他故意要做的选择，就是从扎实的音色，然后唱进就是比较偏假音的音色。是否看过同样风景？然后这个是声是。一样是 high C， 可是它这边是一个喷气子音，是，然后它就是声带松开来之后没有把它闭回来。如果各位在唱的时候也跟它一样，你会发现这一颗音的音准会不太好控制。好，虽然说我只讲了这个副歌的后半段，那不过前半段是差不多的，就是会有一些音色的转换。那有一些进到高音的时候呢，音色还是有点偏好球带出界的音色，也就是稍微偏假音了。那这样子的音色大家在练的时候真的会非常非常不好唱，所以真的不建议大家这样子去练这首歌。那如果要练的话呢，会建议大家练孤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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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孤这个音色是比较容易唱出轻柔的声音，但是不会让你觉得紧绷。所以如果你练的时候是孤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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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孤，这绝对不是我说的练法，因为这个其实还是非常紧绷，它是比较像欢呼的声音，呜这样的声音。所以孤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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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孤，如果觉得难唱的话，小声一点，大家试试看。如果有觉得比较好唱的话，留言跟我说。OK， 好，那么就往下。听喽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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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数不完见证许愿的繁星，没灵验谁来安慰坏心情？十字路口闪烁不停的信号灯，有个人显然心事重重。三个字只能说给自己听，仰着头不要让眼泪失控。哪里有可以峰回路转的宿命，我不想听。 OK， 先到这边。好，这一段呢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他其实用了一些小小的技巧。第一个是用了 vocal fry， 也就是泡泡音，就是这个声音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他用了哭腔。然后第三个是我个人喜好，就是他唱蛮多的小音符，我觉得蛮厉害的，唱得很好听。眼泪失控，哪里有可以风，哪里有哪里有可，这个地方小小的小转音，就是觉得唱得很厉害。然后他其实在这个主歌前面间奏的时候，这个哼唱我觉得也蛮好听的。这个地方也非常好听。好，那么往前讲，数不完，他这个数呢，数不完，就哭腔加 vocal fry。见证许愿的繁星，没灵验谁来安慰坏心情？十字路口闪烁不停的信号灯，信号灯，我不想听。这边也有 vocal fry， 哭腔跟 vocal fry 都会让这个乐句听起来是稍微再悲伤一点的，所以自己如果没有试过加这些东西的话，可以有意识的加加看。当然是要设计过的，就是你觉得这个地方要加会听起来合理，而不是就是一直加，不然听起来就会太多太油，大家自己设计一下。 OK， 好，那么就继续往下听副歌咯。我不想听，我吹过你吹过的OK， 先到这边。基本上他第二段跟第一段唱的蛮像的，刚刚没有讲到，听一下，你看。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那我们算不算？就是那，他会一个比较偏。那我其实这个非常非常不好唱，所以一开始练的时候不要这样子唱，因为你就会发现声音非常的难控制，会非常的难找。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不过你看，他会从假音的音色，然后唱回扎实的音色，是蛮厉害的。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。
什么伸手空空也空。好，所以结论呢，还是不建议大家就是这样子去跟着原唱唱啦，因为你们练起来就会非常非常难练，所以记得还是我们刚刚说过那个练习唱孤好不好，轻轻唱小声唱练练看。好，那我们把最后一段听完咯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，可我们最后在这座外时空中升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，可我们最后在这座外时空中升空升空。OK， 他最后一段唱的有点不太一样，大家有听出来齁。可我们最后在这座外时空中成空中成空，他这边本来是中成空，他本来是会转假音的，然后这边就没有。好的，那这首歌就差不多听到这边，就是简单来说就是对男生来说非常非常的要求高，那女生就是不用调 key， 甚至升一个到两个 key 就好了，那男生甚至要降一点 key， 降三个到四个左右，如果高音还没有那么熟的话。 OK， 那如果大家还想听我评论哪首歌的话，还可以在底下留言哦，我们都会看大家留言的。然后我们最近开启了一个新的服务，叫做歌唱能力分析。你只要照着表单的指示去录制我们需要你矫正的音档，我就会根据这些音档给你一份你的歌唱能力的分析，加100块钱 ，CP 值非常非常的高，非常非常的便宜。那如果你想要直接找我上课，我们现在也有新生课，也就是一对一课程的体验课。那这新生课我除了会教你唱歌以外，也会免费提供这个歌唱能力分析给你，所以大家可以自己衡量一下，可以看看要选哪一个咯。好的，这影片就这边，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要记得按赞加分享，也不忘订阅我 YouTube， 让你开启通知的小铃铛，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更新影片，所以记得一定要追踪我的频道哦。当然也别忘了按赞我们的 Facebook， 追踪 IG， 以及加入我们 Lite， 你可以在上面询问任何问题哦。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嘎嘎老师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